人把报警器安装到脑袋里，他唯一的工作就是发现危险并拉响警报。正常的警报器只会出现在真正的烟雾时响起，但如果把旋钮调高，警报就会非常敏感，几乎会在任何导致你感到危险的情况下响起。如果你在这种情况发生时感到恐慌并试图逃避这种感觉，那么你本质上就在调高敏感度。随着时间的推移，这个循环就会变得越来越强。如果你没有在真正紧急情况下那样对它做出反应，那么随着时间的推移，敏感度旋钮就会重新调低，循环就会被打破，你的焦虑就会平息。他们推着父亲进了医院，并且哭得特别厉害。原来老父亲被一种疾病困扰着，他几乎认不出自己的孩子了。本以为是要驾鹤西游了，结果突然他在病床上坐了起来，不仅环顾了房间，还认出了他们每个人。他的孩子们冲到他身边，互相交谈，就好像什么都没发生一样。直到现在，科学家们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造成的，但这种微小的能量爆发只有在患者接近死亡时才会出现。你猜我们的脑细胞会在体外生存吗？为了验证它，科学家在一个小芯片上培养脑细胞，然后用芯片将细胞链接到简单版本的乒乓球。当细胞移动到平板并击球时，系统会发挥奖励，但当他们丢球时，系统会给他们惩罚。随着时间的推移，这种反馈导致细胞改变移动桨板的方式，他们开始更频繁的击球，证明体外的脑细胞仍然可以学习。将一根棒翻转过来，以穿过琴弦，接下来在琴弦下穿一根棍子，使两端都放在其他棍子的顶部，并在另一边做同样的事情，不断添加越来越短的棒，建立方格，直到空间用完，然后添加一排小棍，以保持一切紧绷。当你把它翻转过来并添加一个绳把手时，你就可以得到一个用棍棒制成的自制篮子。男人已经怀孕18个月了。开始的时候，他以为是自己太胖了，为了健康，他开始锻炼身体，并且拒绝一切饮料和啤酒。但即便是减掉了34磅，那肚子也仍然存在，并且随着时间的推移，肚子变得越来越大，更是好像有什么东西在里面动。他十分的害怕，于是赶紧找到了医生。可一见面，医生就惊呆了，这哪是怀孕了，而是有一个30磅的肿瘤包裹在他的肚子里，再不手术，男人就会有生命危险。为了挽救他的生命，医生们整整花了6个小时才把他肚子里的肿瘤切除，并且很快就让他康复了。这是一项有趣的实验，他们将金属钉穿过热狗的两端，并用电线将其链接到墙上的插头上。一旦链接完成，电流开始在热狗中流动，因为热狗里面有水和盐，所以它们会导电，让它穿过时会变成热量，均匀的烹饪热狗。最后里面的水会因为加热变成了蒸汽，一旦剩下的水太少而无法输送电力，它就会关闭，给你留下一个烤熟的完美的热狗。男人把机器人放在指定的位置，当他转动头部时，圆顶就会被锁在适当的位置。第二部分也做同样的事情，但因为转得太远，他被电线给噎住了，所以他必须小心自己的动作。他们在沼泽滚动的场景中更换了一个更小的遥控机器人，而木偶师则使用隐藏的电线将其拉来拉去，以呈现复杂的场景，创造出机器人还活着的假象。这是古代掌管运河的城墙，当阀门关闭时，倾斜的门就会被密封里面的压力，使水位上升到一边，因为它是流动的。现在如果你想推开门，那么压力就会让它无法打开，但是每个门底部的小金翼是可以打开的。此时让水流过去，当河流两边的水平面相同时，压力就会平衡，这意味着你可以很容易的打开门。现在这种古老的设计仍然在巴拿马运河中使用，当船只进入时，可以将它们升高或降低到一部分的高度，然后再继续航行。但由于这些门太大，它们的重量开始损坏铰链，这就是为什么它们要被重新设计成空心的，并允许它们漂浮的原因。子弹刺穿女人的肚子，结果她却没死。原来女人有800来斤，其中腹部的肥肉就重达1吨。当子弹进入她的身体时，由于脂肪的作用，子弹的速度开始减慢。这一层一层的脂肪就像垫子一样，吸收了更多子弹的能量。当击中更深的组织时，子弹就已经失去了大部分的力量，因此在还没有击中任何要害之前就停了下来。天哪，她的脂肪居然救了她的命！男人为了魔术效果，居然把自己关进棺材里，并且要降到地下6英尺处，再用土覆盖。他本应该在20分钟内逃脱出来，但天公不作美，一场暴雨突然导致土壤坍塌，将棺材密封在了里面。很不幸，男人被活埋了。他想要求救，但根本没有人能听到。直到5个小时后，所有的人才意识到男人还在棺材里，于是才把他挖了出来，但已经来不及了。男人就这样意外嘎了。
所以千万不要做危险的事情。女孩正在玩一款虚拟游戏，场景需要穿过一座狭窄的桥，才能让她感觉更真实。于是她走出公寓的窗户，并沿着大楼的维护管道玩起了刺激。这里足有30楼层那么高，下面就是人头攒动的马路，掉下去必死。可女孩根本不知道，还以为自己正在穿过一座两边都是山的发光桥，结果不出意外的出了意外。突然她的脚一滑，完了，这下算是完了。女孩就这样因为游戏而丢了小命。所以虚拟游戏还是要在专业的地方玩。苍蝇不小心粘到了纸上，却被制成了闹钟。因为当苍蝇被困在纸上后，机器上的微小细菌就会让苍蝇分解，这会产生带有电力的微小颗粒，这些颗粒又会在链接到房间的细电线间移动，这时就会产生电流，这些电流就足以为时钟提供动力。据统计，每8只苍蝇就可以让时钟运行几天。只要苍蝇不断的被粘在机器上，那么时钟就会一直滴答滴答的运行下去。女人的鼻子里钻出了一只虫子，但仔细一看却是液体。开始的时候她以为是流鼻涕，但它却一点不粘稠，还有股特殊的味道，而且1天之内她会流无数次。原来在2年前她遭遇了一场车祸，头部撞到了仪表板上，并打破了她的大脑和鼻窦之间的细骨头，充满头骨的液体从这时开始泄露。她每天不仅会流失2杯液体，还会感觉头晕目眩，直到医生找到了这个洞，他们从她的肚子里取出脂肪并堵住它，终于让她恢复了正常。你见过做开颅手术不打麻药的吗？当医生切开她头骨时，女人举起了她的小提琴，因为被诊断出患有致命的脑肿瘤，不得不做切除肿瘤的手术，但这可能会损害她大脑的一部分，并有80%的可能她再也无法表演了。女人已经做了30年的小提琴手，为了不影响自己的事业，女人坚决不打麻药。就这样，当医生切开头骨后，他们让她拉小提琴，同时轻轻戳她大脑的不同区域，标记任何阻止她正常演奏的地方。这不仅防止了她的大脑的重要部分受到任何伤害，还让她在几个小时后就清醒了过来。这简直太伟大了！女人在鸡蛋上写下神秘信号，然后再将其推回鸡体内。几个小时后，母鸡会在众人面前产下了同样的蛋，上面写着女人拥有着神秘的力量。这可把所有人都惊呆了，并说她的鸡受到了祝福。有的人甚至从几千里外赶来看她，付给她硬币，只为了观看这只圣鸡，并出售神秘药剂，直到有人被毒死。女人这才得到了她应有的惩罚，但一些人仍然相信她的力量，所以他们买下了她的皮肤碎片作为护身符来驱除霉运。货船撞到了冰山上，一名男子被扔进了冰层中，当他醒来时，就发现北极熊正在啃食他的船员。他好不容易找到了落脚的地方，却遭到了北极熊的偷袭。幸好男人动作足够快，一刀就击中要害，要了他的命。可意外的是，他的身后还有一个孩子。出于怜悯，男人把他当作自己的孩子抚养长大，教他喂他捕鱼，甚至通过击退其他熊来保护自己。于是在接下来的6年里，他们就这样一起生活着。终于有一天，男人被勘探队发现，并要带走他，但北极熊却留了下来，毕竟大自然才是他的家，也是时候该说再见了。男人刚上车，车内的婴儿就开始狂叫起来。原来他并不是孩子们的爸爸，而是企图劫车的歹徒，却没成想里面还有2个婴儿。小女儿因为害怕，开始不停地殴打他，并尖叫着吸引别人的注意。当他试图强行启动车子时，他又将变速杆推入驱动器中，并将其死死地固定在那里。这种安全功能使得发动机无法启动，歹徒即便是拧了很久的钥匙，也根本启动不了汽车。就这样，他逃跑了。可警方很快就抓住了他，婴儿们终于得救，女孩也只是手腕骨折，但她却勇敢地救了她的妹妹和她自己。女人偷偷溜进距离终点线仅半英里的比赛中，与真正的跑步者神秘地融为了一体。在周围的欢呼声中，她举起双臂冲过了终点线，并宣布自己的胜利。但其他跑步者却十分的怀疑，因为没有人记得在她旁边跑步过。因此官员们检查了每个站点，发现她从未被列入名单。最后他们剥夺了她的第1名，并永远禁止她参赛。这简直是最不要脸的抢劫。男人冒充卫生检查员走进了银行，并要求所有工作人员接种疫苗。听话的柜员们直接排成了一排，并吞下了药丸。果然不久后，他们就在极度痛苦中倒了下去。原来这是一款致命的毒药。当他们开始失去意识时，男人从金库里赶紧抓起现金往兜里塞，但也仅仅带走了几百元，却导致了
了12个人中毒死亡。男人突然发现一枚手雷即将爆炸，但他却没有跑，而是抓住了它，就放在了肚子上。他对其他警察大喊大叫，让他们赶紧离开，然后跑向门口，手里仍然死死地拿着手雷。本来打算把他扔出大楼外，但当他到达窗边时，却突然爆炸了。由于他按在了自己的肚子上，因此爆炸所产生的能量就都被他的身体给吸收，最终他牺牲了自己，真是个伟大的人。她用刀抵住怀孕的肚子，想要自己为自己做剖腹产手术。由于她的位置离医院太远，现在羊水又破了，她只能在家临产。如果此时不让孩子出来，她可能会被憋死。于是女人在经过12个小时的痛苦分娩后，她又喝了3杯烈酒，抓起一把刀，花了3次尝试才切开，直到最后拉出了婴儿。剪断脐带后，她就用毛巾包裹住伤口，然后派另一个儿子去远处寻求帮助。一名医护人员赶紧用针线给她缝合住伤口，然后把他送往了医院。没过多久，他和婴儿就完全康复，这真是太厉害了。你见过用头发编织毛衣的吗？当你洗澡时，温水就会让头皮上的头发松动，这些头发会掉落，并与水一起滑入排水沟。这些头发缠绕在排水管的管道内，并在头发落下时抓住更多的头发。随着时间的推移，这些头发会堆积起来，纠缠成一团厚厚的头发。如果你保存了13年，每次淋浴的每根头发，那么你就会拥有近50万根头发。这些头发足够织一件毛衣的了。男人新买的房子刚装修，就发现了一个布偶娃娃正盯着他，旁边还有一张神秘的纸条：谢谢你放了我，我叫艾米丽，我不喜欢1961年住在这里的人，所以我刺伤了他们。最后希望你不要害怕，希望你能睡得好。朋友警告他，避免他成为这个娃娃的下一个受害者，赶紧卖掉房子。但男人却一点不信。在接下来的几年里，男人每天都睡得特别香，也没有出现过像纸条上说的那样的事情，因此有人可能会把它放在那里，只是为了开个玩笑。男孩在30层高楼上玩陀螺，结果却不小心掉了下去，还砸到了女人的头部。原来就在刚刚，男孩有一个奇怪的想法，他想测试他的陀螺刀片从建筑物顶部旋转到地面是否能释放出一匹白龙马。于是他爬上了30层楼顶，结果白龙马没有被放出来，反而直接砸到了女人的头上，锋利的金属针深深地刺穿了女人的头部。这下可惨了，幸好女人被及时送到了医院。他用木头雕刻了一把假玩具枪，并涂上了黑色鞋油。当狱警打开牢房时，他立即用这把假枪指着狱警，并将他们锁在牢房里。然后他又从军械库抓起2个真正的 M4， 还偷走了警长的牌匾，并成功的逃离了漂亮国最安全的监狱，真是太厉害了。在岛国学校里，孩子们是不喜欢在休息时间喝牛奶的。据统计，有60%的学生不喜欢喝牛奶。为了能让孩子有个强壮的身体，学校开始想办法鼓励大家喝牛奶。于是他们设计了一个巧妙的瓶子，上面有一种用特殊颜色墨水印刷的漫画印花拼图，喝的越多，那么集齐的就越快。这成功的引起了孩子们的好奇心，于是大家开始纷纷购买牛奶喝。如果你砍掉章鱼的4肢，它就会立马重新长出来。因此大多数人认为拥有一条大章鱼，那么一辈子就不愁吃的了。但其实这样做你会被饿死，因为章鱼的触角想要生长出来大约需要3到4个月的时间，而在重新生长肢体时又需要大量的能量和资源。随着年龄的增长，章鱼的恢复能力会越来越慢，因此你根本等不到它的脚长出来，就会被饿死。你知道马蝇是怎样寄生的吗？当蚊子将卵落到你的脚趾之间时，那么它们就会吸取你身体的热量并孵化出来。当然，这些都是已经被马蝇寄生的蚊子。正常的蚊子只会把卵缠在水上，因为孵化出来的幼虫害怕自己会被随时甩掉，于是就会使劲用力的钻到你的皮肤下。当它们不断的进食和生长的时候，它们就会形成一个肿胀的大包，并且每天非常的痛苦。更惨的是，时不时的还会在小洞里渗出脓液。为了取出它，医生会用凡士林密封住它的呼吸孔，让它感到窒息，这样它就会尽力的往洞口钻，好呼吸空气。然后他们再用镊子小心的抓住粘稠的幼虫身体，慢慢的将它从你的肉身上拉出来，真是太可怕了。当蛇咬到你时，毒液就会通过蛇的尖牙进入到你的身体，根据蛇的不同，毒性也就根本不一样，有的甚至会直接死亡。但如果你在足够短的时间内获得了抗血清素，那么血清中含有的针对结合毒液中的有毒物质的抗体就会拯救你的身体，因为它会综合你中的毒液，使其变成无毒的成分。如果你有巨石强森一样的身体，那么你就有了足够坚固的肌肉，其力量足可以卧推一辆8英尺4寸的摩托车。但如果它不断的长高，那么它的力量就更强大了，可以轻松举起一架钢琴。那如果它继续长高，那么抓起一辆 SUV 就像拿玩具一样简单。随着它不断的努力学习，简单的重量物体已经满足不了它的训练，此时就需要一头大象站到它的肩膀上，并且配合深蹲训练了，真是太恐怖了。
飞机上女人一个没忍住，咵嚓窜稀了，这不仅弄脏了座位，更是喷了后面大爷一脸，脏东西顺着过道就开始飞流直下。原来就在刚刚，女人突然想上厕所，于是就站了起来，没想到飞机一个颠簸，她一个没忍住，咵嚓就窜稀了，那味道直接就散发了出来，把乘客们给熏的眼睛都跟着吐了。机组人员试图清理掉，但就是越弄越乱，没办法，飞行员只能选择紧急降落。你有没有发现，每次你去书店都要先去一次卫生间？请放心，你不是一个人，很多人都有这种习惯，因为那是一个放松的地方，你的大脑会告诉你的肠道，现在是安全的时间，并触发你的结肠突然释放。如果这种情况多次发生，你的大脑就会自行脑补书店和你的如厕时间联系在一起，所以你就有了每次去书店都要如厕的习惯。这个女孩太暴躁了，就因为男朋友的车停到了另一个女孩的家里，以为出轨了，就要把男朋友的车给砸了。她先是砸了他的后视镜，后是捶碎玻璃，最后还给车尾踹了个大包。可就在她努力泄愤的时候，邻居开始大喊，那不是你男朋友的车。女孩这才清醒过来，于是赶紧逃跑，结果却被车门刮伤了手，留下了大片血迹。女孩想躲起来逃过这一劫，结果还是被抓了个正着，因为交警根据血液追踪到了她家。婴儿突然掉进了猩猩坑里，母猩猩立马就发现了猎物，结果下一秒抓起婴儿就狂奔了起来。他穿过河道，把婴儿带到了一个干燥的地上，婴儿直接就被下鱼了过去。那么他是怎么进来的呢？原来就在刚刚，想近距离的观看大猩猩，于是就翻过了栅栏，结果没想到呢，栅栏很松，婴儿一个不小心就掉了下去。而大猩猩也并非是想要伤害婴儿，而是带着他去更安全的地方，但动物园的管理员根本不敢冒这个风险，于是就击杀了大猩猩。人们为了纪念这只大猩猩，于是就在公园的外面建造了一堵石像。男人想要钓鱼，于是就把电线直接插到了水里，结果这招真是管用，不到1秒的功夫，一池子的鱼就都被电死了。男人那叫一个高兴，于是就赶紧拿网去捞，这些鱼怕不是一个冬天都吃不完了。就在他得意忘形的时候，一只脚就踩进了水里，因为电线并没有断电，于是男人直接就被高压电给电晕了，瞬间5脏6腑也跟着遭了殃。等到救援队发现他时，男人早就嘎了。快看，一只小象被绑到了柱子上，无论他怎么挣脱都没有办法逃出绳索，而且那绳索还越来越紧，使得小象十分的痛苦。直到多年后，小象摇身一变变成了巨无霸大象，但成年后他却再也没有想过去挣脱那个绳索，尽管那绳索对他来说不堪一击，但他也仍然认为是不可能逃脱的。科学家想要做一种透明的塑料，结果却发明了粘性胶。开始的时候，科学家认为它会粘在所有接触过它的东西，非常的没有用，但几年后他们突然意识到它可能作为强力胶水，用于解决生活中破碎的东西。于是一些商家就把这些粘性的液体装到了瓶子里售卖，一时间所有的人都疯狂抢购，成为了世界上最伟大的发明。你知道躺在多厚的枕头上才能抵御地雷吗？首先，如果你躺在一个枕头上，那么你可能连自己的肉都看不到。那如果你把枕头叠加到100层那么厚，你可能会觉得这样安全，但其实不是。那么地雷的最大振幅仍然会损害你的身体，造成致命性的伤害。那如果你把枕头叠加到1万层会怎么样呢？那么一旦爆炸，你会瞬间被击飞，落地时5脏6腑也同样会被震碎。那到底多少层才能不受到伤害呢？答案是100万层。这样地雷爆炸时，你虽然能感受到巨大的震动，但却能非常的安全。女人正在睡觉，突然一颗流星击中了她的腹部。天哪，要知道这东西价值上亿。更幸运的是，她还没有受到伤害。原来就在刚刚，那颗流星在落地时，并不是第一时间撞到女人身上，而是撞到了一台木质收音机，随后又被弹开，并袭击了女人。这颗陨石有柚子那么大，女人瞬间就成为了世界上第一个，也是唯一一个被击中幸存的人。但她的女房东却说，这个石头属于她，因为她是这所房子的拥有者。于是她起诉了女人，最后女人不得不支付500万美元才能保住击中她的这颗陨石。而且一经报道，所有人都开始关注起了女人。为了让自己的生活恢复平静，最终她将其捐赠给了博物馆。你见过用脚拉弓射箭的吗？快看，她用脚趾紧紧地抓住弓，又将脚趾指向目标，然后再用另一只脚捡起箭，将其勾在一个小金属扣上，随后慢慢地向后倾斜，拉动琴弦，再排成一排后射门。然后她用下巴触发扣，用最大的力气释放了箭头，真是太厉害了。在一个木棍上缠上皮革，然后写上一条信息，当她被
被打开时，文字看起来却很混乱。如果有敌军士兵偷了它，也无法阅读，因为如果大小不匹配，那么字母仍然会混乱。但如果把它缠到一根棍子上，那么就会出现正确的长度，使字母排成一行，就会很容易认出这些隐藏的信息。他们把停着的车顶起来，然后钻到下面，锯穿排气管，然后带走转化器，因为它们是由特殊金属制成的，可以过滤从你的排气管道冒出来的烟。这种金属比黄金还要值钱，所以小偷们把它们以数百美元的价格卖给了收费站。到了现在，为了阻止这种情况的发生，一些车主把它们漆成亮橙色，并把他们的牌照号码刻在金属上。这不应该阻止这种偷盗的行为，但仍然有许多废品站不惜冒着风险也要购买它们。